大家好，我是凤霞。今天用土豆分享一个特别好吃的做法，每次做一大盘都不够吃。跟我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。准备几个土豆，把它削去外皮，一定要多准备几个，不然不够吃的。去皮以后，把边缘切一下，这样切出来的土豆条会更加的好看一些。不介意的话，也可以忽略这一步。再切成约1厘米的厚片，接着切成粗条，尽量切的粗细一致，这样外酥里糯会更加的好吃。土豆条要切得均匀一些，这样能使土豆条统一成熟。切完放入大碗中，倒入清水多清洗几遍，洗去土豆表面的淀粉，这样能提升它爽脆的口感。洗到水清为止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把土豆条捞出来，控干水分，放入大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能没过土豆就可以。加入少许食盐，浸泡30分钟，这样能去掉土豆多余的淀粉，还能防止土豆氧化变黑，还能使土豆的内部组织更加的松软细腻。30分钟以后，土豆条泡好了，把水倒掉，再倒入清水清洗一遍。然后控干水分，捞出来放入盘中。这时候的土豆条非常的脆爽，无论是炒着吃或者炸着吃，口感都非常的好。接下来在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放入土豆条，加入1勺食盐，增加一下底味，开中火煮开以后再煮3分钟。如果切的比较细的话，煮2分钟就可以。把土豆条煮一下，可以防止加生的情况，影响口感。煮好以后，把土豆条控水捞出，然后用凉水快速冲洗，这样能使土豆条迅速降温冷却。这时候的土豆条已经有7、8分熟了，把它放在盖帘上，用手均匀的摊开，晾干表面的水分。如果赶时间的话，可以用厨房纸巾把土豆条上面的水分擦干。水分擦干以后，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加入1勺淀粉，玉米淀粉和土豆淀粉都可以，用手抓拌均匀。可以晃动一下大碗，使每一根土豆都沾裹上一层淀粉，然后再加入1勺淀粉，重复刚才的动作，分2次加入淀粉，能使土豆条都均匀地沾裹上一层淀粉，根根分明，不粘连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土豆条放入盘中，盖上保鲜膜，密封起来，放到冰箱里冷冻1个小时。这样能使炸出来的薯条口感更脆一些，口感更好一些，也不容易断裂。这个时间准备2个西红柿，用小勺在西红柿上挨着走一遍，然后切10字花刀，把它揭掉外皮，这样给西红柿去皮比用开水烫更加的安全又高效。再随意切成小块，然后放入料理机里面打成西红柿汁，没有料理机也可以用刀切碎。打好以后，把它倒入砂锅里，加入2勺白糖，喜欢吃酸一点的可以加1勺，然后再挤入几滴柠檬汁。开中小火先熬上8分钟，熬至比较粘稠的时候勤翻动，
最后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把它盛入小碗中，这样番茄酱就做好了，酸甜可口，健康卫生，无添加。1个小时以后，土豆条也冻好了，把它取出来。像这样的土豆条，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到冰箱里冷冻保存，半年都不会坏。想吃薯条的时候，直接拿出来炸一下就可以了，并且自己做的薯条便宜又健康。接下来我们来炸薯条，锅中多倒一些食用油，用一双筷子试一下油温，冒起小泡就可以了。一根根放入土豆条，开中大火先炸2分钟，中途用筷子翻动一下，防止粘锅。炸至表皮微黄，控油出锅。等待油温升高，再放入锅中复炸一次。这一步很重要，不要偷懒哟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能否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？做视频不易，谢谢大家。炸至色泽金黄就可以出锅了，大约需要3分钟。这样我们的炸薯条就做好了。这样炸出来的薯条色泽金黄，表皮酥脆，非常的好吃，味道一点都不输麦当劳的。自己在家做，不添加任何的添加剂，吃起来非常的健康。搭配上自己做的番茄酱，酸甜可口，非常的好吃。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撒上椒盐，也非常的好吃。喜欢吃炸薯条，再也不用出去买了，每次做一大盘都不够吃。喜欢的朋友就动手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哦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。